放我出去！我是冤枉的，放我出去！出不去了啊，出不去了看我的羁绊之力！啊！挖地道！太凶猛了！哦，哎，这边有2楼。OK，你去2楼，我去看一下其他地方。OK， 先吃个早饭，不急，喝口可乐。自从到这里面，哎，我去，没想到这里面栅栏居然都是铁块制作的。我去，那能换成铁的吗？看看这个门。僵尸。哎，这是什么？枪械工作台。来看看这里。我操，烽火！我发现一个神器。什么神器？真的，我给你发过来，你就知道了。一个弯刀。OK， 弯刀是好东西。那个弯刀25的伤害，比咱们。我捡到一把战术霰弹枪，我靠！哇，可以啊。哦，可是他为什么没有带走呢？好多子弹，好多点数！哇！我试一下这把枪，看看。哎，又捡到一把 M1911，太好了！咱们在这应该能捡到大量的武器。啊，卸载弹药什么意思？卸载弹药就是退弹嘛。哇，往里面装子弹了，看一下这个机枪到底有多爽。可以，肯定爽死你了。哇，今天晚上咱们就不睡觉了，试一下，哇，太爽了。开起来了是吧？直接不演了。对。2楼也看完了，没东西了。试一下这个电动弯刀，我去，直接秒杀！电动弯刀，对，这个怎么说呢？就是说我们这个钻石斧3下重击才能杀死，我直接一个普攻就能杀死了。我去，我来有这个，然后它有这个火焰附加的功能。这么厉害？对。我王者归来了。王者归来，你以为你是在拍电影吗？我靠，为什么你的声音突然那么像俊明王子？啊！受不了了！为什么这样说我？没有，哎，有海金灯，好酷！你应该知道的吧？知道呀，你是不是暗恋俊明王子？没有，因为马哥给我整他的活忘不掉啊。那你受不了你了。哎，这警车里怎么都是空的？不可以空的，来点物资。哇塞，这是什么？行啊！哎，这僵尸怎么不打我？哇，烽火，你快来过来！啊！你快过来，让他打一下你。为什么？因为我都打他2下重击了，他居然还是不碰我一下，他这就是爱呀！你2下重击才打他7滴血啊？没有，你看他俩就不打我，就打你，太感动了。这么感人泪目的吗？来，走了，僵尸越来越多了，你看周围的红点。哇，快跑，烽火！行，走吧。哎，拉一下制动。哎，怎么回事？在这个好像上面弄不了，快跑！下车再打吧。OK， 别把咱们的车打坏了。OK。感觉这段路蛮长的。对。哎，刚刚是不是有个什么路？快停！哎，前面又是什么？我看一下。我刚看到后面好像还有路。哦，有3万多的油。我去，但是咱们现在好像不太需要了吧？确实不太需要。哎，这辆火车上面有什么？这个后面肯定有个红石块，确实。但是这种火车我都不想搜了，咱们每次基本啥都搜不到，里面空空如也。万一这个就有好东西呢？这个油罐车怎么拿走啊？就你只能开回去，你要是拿下来，它里面油就没了。它这怎么开呀？把火车头接上来。